好，大家好，又到了金哲老师的动动脑哈。那一样订阅免费，从网址进入右下角有个订阅的字，按下去哦，变色就完成订阅哈。那对老师很赞成，就给按个赞。那如果要留言，你可以滑到最下面。如果有还有问题，可以加老师的 LINE， 老师的 LINE 的 ID 是0918568516哈。那我们今天大家讲就是说，如果一个数个位数是5，放到首位变成它原来的4倍哈。那我们来求这个数是什么哈？好，一个数是5，好，放到首位变成4倍哈。那我们来看哈，45是不是20进2，这个0哈，这个是2哈，有照到吧？有哈。啊，再来24的8哈，啊，再来把8再放上来，48 32进3哈。24得8加3是11，好，进1。14得4加1等于5，那这个就数就是这样。好，这个数就是原来是128205，变成什么？拿到前面是512820，好，那我们如果把这个个位数是5放到首位变成3倍，好，那我们看它的数字是多少哈？3515进1。啊，那3515加1等于16进1，啊，3618加1等于19进1，啊，3927加1等于28进2，啊，3824加2等于26进2，啊，3618加2等于20进2，啊，这个0，那这个什么2，啊，这个2等于23得6，好，过来，6，36等于18进1。啊，3824加1等于25进2，啊，3515加2等于17进1，3721加1等于22进2，啊，啊，23得6加2等于8哈，来，啊，3824进2哈，3412加2等于14进1啊。来，3412加1等于13进1哈，33得9加1等于10进1哈，这个0，这个1，这个呢1的是5啊，不是，这个是 3，sorry， 这是3，对不对？那3，这个3呢，33得9，再来呢啊，3927进2哈，3721加2哈，减23进2，33得9加2等于11进1哈，那13得3加1等于4哈 ，OK， 再来这个4放过来哈，3412进1，23得6加1哈等于7啊，3721进2啊。13得3加2等于5的答案就出来了哈，就它5倍。那来看我们变成2倍的时候啊，25得10啊，进1这个0啊，这个是1啊，1这个呢2啊，这个2呢这个叫4啊，有照到吗啊，这个4呢24得8那个8啊，2816进1啊，2612加1哈，13进1啊，23得6加1等于7哈，再来呢2714进1，24得8加1等于9啊，9呢2918进1，2816加1等于17进1啊，2714加1等于15进1，25得10加1等于11进1啊，2加1啊等于3啊，再23得6，再来6呢2612进1，22得4加1等于5哈，这个就完成了哈，谢谢大家。